啊，你今仔日甲我买一台车吼，阁会当兼顾要救地之上，这才是无简单嘞。阿伯，你真正就甲我讲的嘞。对啊对啊。你的外号是不是叫做泡红白？嘿啊。什么叫做不入流啊？你敢有学过艺术学？你敢捌什么叫做艺术？你若唔捌哦，就莫乌白批评啦。我看你穿甲安尼哦，我才要讲哦，我的目睭拢爱去看医生啊。妈嘞妈嘞，你两个哎妈嘞啦！我对投资艺术市场就有兴趣哎，唔知影林刚是不是会当邀你开讲一下？啊，无亲像你这种拍马屁拍错位置，拍到大头，哎呦，真的好糗啊！别找这条秋天了。摸唔到，就是这条。这是我顶过直接捡到的，我才当在想讲要怎找着伊的主人。你若去抓到伊做某，我还讲你一世人冤家路窄就冤面煞。你较客气了，唔老人呢，你徛入来五百米，佫比你较悬呢。那 Ruby 就是安尼啦，以后应该叫做现代版侠女。剑不平，用手刀铲平。因为你的嘴就吵哎，我是刚刚哦，三人瑜伽较好耍，安怎？有兴趣不？因为我要做一个有权势人，安尼别人就袂再看我无。我要人尊重，让人轻视，我唔再去投资。你要赚钱是你家己的代志。你跟心阿姨在里面干嘛？怎么脸红红的？然后流那么多汗。昨夜的霓虹对我说，有你的影子望着我，不愿承认我在想你，想你想太多。你的声音，你的笑容，心中只有远远看你，不敢踏出脚步。想要问你，你过了好无？情酿成一杯酒，醉了红颜愁更浓。我们的爱已换了时空。将甲你相会的冲动，我像无休，一生等太苦。为你独留一丝温柔，抱着思念心流露。我以为爱情回来过。醉了红颜愁更浓，我们的爱已换了时空。心内有一种甲你相会的冲动，我像无休，一生等太苦。着思念心流露，我以为爱情回来过。